短短一个月内 LCK 赛区就看到了两场让二 J3 赛事， SSG 下一场要面对的就是上次被 SKT 绝地大逆转的 KT， 比赛将于9月2日举行，取自 LOL Esports YouTube。记者陈耀宗综合报道，英雄联盟韩国 LCK 赛区国30日进行区域选拔赛准决赛，继 SKT 后 Samsung Galaxy SSG 再度重演让二 J3 戏码。虽然前两局由 Africa Freaks AFS 拿下，但 SSG 却反追三局上演惊奇大逆转，胜出后 SSG 将要面对在夏季季后赛准决赛被 SKT 逆转的 KT， 比赛将于9月2日举行，胜队将可代表 LCK 第三种子出征世界大赛。首局 AFS 蓝边先选择雷尼克顿、伊利斯、塔利亚、寇格摩及乐乐， SSG 则是纳尔、施瓦尼、卡莎比亚、崔斯塔纳及布里茨，取自 LOL Esports YouTube。开局六分钟 ，AFS 就靠着上野联动成功 gank 纳尔，但对方史瓦尼也赶到，把残血的雷尼克顿收下。SSG 打野靠着布里茨的牵制不断入侵野区给对方施压，大致双方前期势均力敌。AFS 靠着视野优势，选择在23分钟开吃巴龙，但最后一下却被史瓦尼偷到，但下一条35分钟的巴龙则是顺利收下，双方才展开本局首波会战。 AFS 靠着寇格摩的暴力输出打出三杀打，再趁着巴龙 buff 转线拆掉高第三塔，并回头吃远古巨龙，此刻 SSG 已经无力阻挡，41分钟的主堡保卫战惨遭屠杀，让 AFS 取得首胜。第二局 SSG 选择纳尔、加文四世、塔利亚、崔斯塔纳及珍娜组合， AFS 则是茂凯、李星、卡萨丁、沙雅及瑞空的组合，取自 LOL Esports YouTube。开局八分钟先靠着李星中路成功 gank 塔利亚，半分钟后瑞空也 gank 掉加文四世，下路双人组更是不断被针对，让 AFS 在游戏前期取得优势。15分钟 SSG 抢到预示者，并于上路释放拿下外塔，但 AFS 也先后吃下两条小龙与两条巴龙，加上 SSG 成员不断落单被 AFS 抓，贡献不少人头及经济。34分钟 AFS 就挺进高地打出一波 ACE， 拿下第二场胜利。第三局再度轮到 AFS 先选择圣古拉格斯、库奇、崔斯塔纳及亚历斯塔， SSG 选择茂凯、扎克、卡玛、沙雅与瑞空，取自 LOL Esports YouTube。关键第三局，虽然前12分钟 AFS 就取得3-0击杀数，又在蓝方野区抓到游走的扎克，但扎克开招将对方的古拉格斯及亚历斯塔抓到塔下，再由赶来支援的队友收下人头，接着又在20分钟下路打出一波零换二攻势，将风向逆转。22分上路会战再度靠着扎克果断控场，打出一波一换三攻势，顺势吃下巴龙，接连拿下三路高地塔及兵营。29分钟的主堡前会战只能看着沙雅狂刷羽毛打出三杀打， SSG 拿下第一胜。第四局 SSG 选择科加斯、卡利斯、辛朵拉、崔斯塔纳及瑞空， AFS 则为雷尼克顿、露露、塔利亚、沙雅及珍娜，取自 LOL Esports YouTube。开局二分钟，崔塔娜娜想要追击沙雅，却被珍娜及时上盾保护，自己反遭击杀，由露露取得首杀。十分钟卡利斯丹吃小龙成功，预示者则是由 AFS 拿到，并在中路释放拿下外塔，但 SSG 也在上路野区抓到雷尼克顿动线并击杀。接着26分钟卡利斯又在草丛蹲点秒杀掉塔利亚，此时经济差正是逆转。31分钟 SSG 成功吃下巴龙转中推塔，再转上挺进高地，直到此刻才有第一波会战。 SSG 靠着双 C 位暴力输出成功打出一波 ACE， 拿下主堡扳平比数。
第五局赛末点由 AFS 先选择特朗德、加文四世、奥利安娜、寇格摩及露露 SSG 挑选纳尔、卡利斯、加里欧、崔斯塔纳与卡玛，取自 LOL Esports YouTube。第五局赛末点，双方打得十分谨慎，只有零星冲突。在 AFS 不断犹豫退缩情况下，26分 SSG 果断吃下巴龙，没遭遇太多干扰，随即以131分推逼近对方高地，29分更拿下所有高地防御塔及兵营。最后的主堡保卫战虽然由 AFS 加文四世抢先开大浩劫降临控场，但效果不佳，反而让自己被困住送头，卡利斯则是绕后秒掉奥利安娜，打出一波 ACE 后成功拿下主堡。AFS 选手抱头坐在电脑前懊悔，取自 LOL Esports YouTube。虽然 SSG 前两局都输掉，但后三局双方都很谨慎，不轻易开战，攻势反而由 SSG 掌握，最后打出让二追三逆转胜。赛后看着 SSG 成员与后勤团队不断击掌欢庆，而 AFS 则在抱头坐在电脑前懊悔，短短一个月内 LCK 赛区就看到了两场让二追三赛事， SSG 下一场要面对的就是上次被 SKT 绝地大逆转的 KT 比赛，将于9月2日举行。